又炒了一大盆的麻辣香锅，叫来村里的留守孩子来吃，一块钱一碗火鸡面随便加，来参加的孩子越来越多了。都可以是真的，你说的我都会相信，因为我完全信任你。细腻的喜欢，毛毯般的被分分。外面卖几十一斤的炸鸡柳，自己在家做原来这么简单，朋友都问我怎么做的，今天又炸了一锅，叫了村里的留守孩子一起来吃。妈妈，我也吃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看看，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这是无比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歌谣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乡间的歌谣永远的依靠，会找到回到最初的美好，回到最初的那美好。炸鸡柳，不要这么容易就想放弃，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我根本不就得了，为自己的人生信任上升，先到爱涂上喜欢的颜色，爱的话变成你找的什么地，跟自己才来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，不应的纸飞机现在终于变回我手里，所谓的来快乐，只叫在对面在今天见到累了，都在睡过偏偏碰见天都怕了，谁在多少呢，我靠着大家人吹着风唱着歌是的乐，我记得在丛林中更精粹，我洒在路上就不怕心碎，珍惜一切就算没有拥有、yeah。
还记得你说这是你的城堡，也是大象和老鸡去奔跑。佳美，别冲着朋友们来了哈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见的更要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回到最初的那美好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大象和鹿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像是多么的梦，我知道。不要不让烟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见他的遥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乡下孩子第一次吃到双皮奶，只要1块钱一个人就能吃到一碗芒果草莓双皮奶啦，细腻顺滑，好看又好吃。今天给你们做双皮奶吃哈。好。一个天一闪闪，满上飞舞的铅笔，天上银河在发光，地上风铃卖歌唱，织女星在远方。啦，浪漫的神话，流水走过，春夏四季的变换，幸福的蔓延，爱你永恒不孤单，恋人手中樱花草，春才漫步的微笑，种下了一朵朵青春璀璨的年少，恋人怀中樱花草，听见胸膛心在跳，偷偷的在思念，那是我们相爱的记号。多放一点草莓，你们喜欢吃草莓吧？嗯，芒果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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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远方钟声在响起，网民唱起了摇篮曲，白沙滩，月弯弯。爱你像天的权利，天上银河。佳美，我想跟你介绍双皮奶哟。还是给你快捷哈。织女星在远方，许下爱恋的愿望，流水走过，春夏四季的变换，幸福的蔓延，爱你永恒不孤单，恋人手中樱花草，春才漫步的微笑，种下了一朵朵青春璀璨的年少，